折疊屏這幾年什麼新形態都試過了，三星也端出来了自己的擴折疊了。今天我們就把这個大折、小折、擴折，還有這回新出的手表，全部都來看一看。我们先来看看三星這一套折疊屏家族啊，高矮胖瘦一家人，整整齊齊。劃重點啊，三星這一回呢，給手機改了個名，擴折疊擠進來，得到了 Z Fold 8這個名字。高的這個改叫 Ultra， 豎折嘛，照慣例還得是 Flip， 很好記。三款折疊屏根據不同的用戶來設計。我們先拿這個全新形態的擴折疊來看看。外觀嘛，增強型裝甲鋁邊框配個紫色，外觀就是有一股非常濃郁的三星味，基本上就是各種直角邊、直玻璃的組合。鏡頭模組的這一圈看起來是2層結構，有一種很柔和的感覺。而且這個紫色是真的有點東西啊，低飽和的紫色搭配霧面哑光搞的就很高級又吸引人。手機的這個邊邊看着是個直角，但實際上是帶一圈圓潤的倒角的。本來厚度就控制得很好的機身，握着也非常的舒服。關鍵是這個重量201克是什麼概念啊 ？iPhone Pro 拿着都更重一些，而且這一次全系对開合處的設計做了優化，更加方便開合。那這個新形態有什麼好處呢？外面寬寬大大，用了巨舒展，但是手感又完全沒有折疊屏的感覺，反而因為比較短，甚至比很多直板機還要趁手。展開來，你將獲得一個巨寬無比的內屏，4列的小紅書，4列的淘寶，那還說啥了？睡覺前的時間都給它了唄。而且放在三星上面，原本就自由度很高的小窗模式，这滑步就更大了。底下拖出来 dock 欄，拖到中间開啟小窗，拖到旁邊開啟分屏，非常符合直覺啊。而且我覺得這個豎過來之後，3分屏能夠同時顯示3個豎屏應用，還挺好使的。擴折疊的優點也必須強調一下，玩抖音的時候，大多數的短視頻都能留出來一條互動區的空間，點開評論都不耽誤看視頻的。看個 B 站長視頻吧，那真的是直板機拼盡全力也無法戰勝的鴻溝了。相冊裡面看照片也能鋪得滿滿當當，跟另外一家擴折疊比起來，窄一喵喵，高一喵喵，這2台都擺在這裡了，哪種比例你覺得更喜歡呢？這一次有個折疊屏上面新加的功能，超級穩定水平鎖定，疊瓷呢，擱這兒，效果就是防抖拉滿，穩穩的鎖住地平線。如果喜歡跟自家貓狗打成一片的，建議一定要試試。還有三星的這個雙攝像頭錄製，放在大屏幕上面也挺合適的。拍攝的時候可以切鏡頭，畫面的構圖可以隨時調整，最後的成片還可以分別保存成2條視頻，後期隨便你怎麼調，反正選擇權都交到你手上了。全都要。給你們看個好玩的新功能，專屬直拍。相冊裡面現在可以自己動手做直拍，識別到不同的人物之後，就可以自動開始跟蹤。就算主角中間被其他人擋住了，也不會停止跟隨，成片效果完全可以對標戰機直拍。這一回不能說 AI 沒用了吧？另外，如果平時想要 log 拍攝，也可以直接在相冊裡面調整色調，切換不同的色彩風格。當然，作為老三星人，拿到手機的第一步就是包機，先把自己的手機統成自己的形狀。1 UI 絕對是最適合通緝的系統了，沒有之一。所以呢，我就直接把我的 Z Fold 8改裝成了這樣。我現在已經痛得差不多了，你看我這個鎖屏，怎麼說夠不夠遊行？我把這個圖標全部都搞成油油的形狀了，我還搞了一個超酷炫的這個動態效果，像我去操作它的時候還會飄這個。系統頁面這裡我也把它設置成了油油色，真的好喜歡啊！我還設置了2套，這是日間，這是夜間模式。這一代1 UI 的控制面板，它也支持這個超級自定義的拉伸。像我這個亮度條，我想把它調短一點，或者說我把它這個位置挪到底下去，都是 OK 的，想怎麼調都可以。你也可以去改，比如說我不想要它是這樣橫過來的，我覺得音量調它應該豎過來。這台擴折疊目標就是極致的輕薄，搭配三星最好的屏幕，影音體驗娛樂這一塊是真的沒得說了。新入坑折疊屏的小夥伴，擴折疊形態值得去線下把玩試一試，上手體驗一下什麼叫愛不釋手。注意到的小夥伴可能注意到了 ，Z Fold 8是雙攝，拍照嘛，記錄生活是夠了。如果想要長焦和更大的屏幕，可以將目光轉向 Z Fold 8 Ultra。這一次的旗艦 Z Fold 8 Ultra 就是 Z Fold 7的迭代，延續了上一代的設計語言，但內在有幾個重要的更新，我們一起來看一下。首先講一個我最在意的，去年我還在說，我唯一有點想要的就是內屏的抗反射再做得好一點。
結果啊，今年就听勸了，內屏抗反是補上了。現在這個內屏反光少，折痕淺，對於三星用戶來說，我覺得真的可以稱得上是個體驗超級明顯的升級了。處理器更新到了目前最強的第5代驍龍8至尊版，依舊是尊貴的 For Galaxy。電池升級到了5000毫安時，老三星用戶流下了感動的眼淚。三星的折疊屏厚度和重量控制一直都是強項，這一代居然還能再薄一點，4.1毫米，這個 C 口已經塞不進邊框了，甚至往上去掏了一點空間啊！而且我還想多嘴一句啊，三星挑顏色的功力是真的好，這種不会被忽略又不扎眼的暗紫色真的太高級了。而且有一個我很喜歡的升級，智能收藏現在可以自動收藏了。你在 App 裡面收藏的時候，手機就會自動幫你收藏到系統的智能收藏夾裡面，相當於把不同軟件的收藏夾給整理了起來。大折碼，影像配置也會更加旗艦一些，形態也會更加接近傳統手機，窄機身，小手手也能輕易的夠到左邊。幾個配色看起來會更加深沉商務，更大的內屏也能穩穩接住分屏和小窗的需求，屏幕更大，多線程操作起來也更加自由。哎，等一下啊！小折疊 Z Flip 8，這個是老熟人了。只能說折疊屏這一圈不出小折之後，目前只有三星還在堅持優化小折疊了。這一代瘦得下身，厚度重量更加輕薄了，喜歡捏。不得不說啊，這個外屏點亮的那第一下，是真的能給人那種超級驚豔的感覺。過去1年了，看着還是很喜歡。小折用來拍照也很方便，像這樣子它就能當一個自拍架了。這一次據說還專門優化了人像的效果，然後比個手勢就能開拍。現在即時剪報還新增了一個功能，現在可以添加自定義卡片了。把你感興趣的選項酷酷選上，就只會展示你關心的數據了。放到外屏還挺合適的。這一次手錶也端出來新品了，我拿到的是黑色的這一款 Galaxy Watch 9。先來說說看升級點吧。這一代用了新的高通芯片，能效改善了一些，電池大了1咪咪，理論上續航會有進步，但是厚度和重量沒有變。這一次的更新主要是新增了幾個新的監測項目，心臟健康還有幾個不同的指標，只要戴上了就可以一直監測了，即使不運動，日常的健康監測也是好事兒。晚安，馬卡巴卡。三星的手錶一貫的特色就是佩戴的很輕盈，戴上去侵入感沒有那麼強。據說專門優化了一下錶帶的親膚材質，讓你能夠長時間的佩戴它。另外，這一次三星還一起推出了 Watch Ultra 2，对比上一代換新、降厚度、提高屏幕亮度，總之一切都朝着戶外運動開發。如果有運動習慣的小伙伴，可以看看那一個。好啦，3台折疊2塊手錶，聊到這裡就差不多了。三星折疊屏還是非常有自己堅持的，完完全全對標旗艦直板機的配置，旗艦的處理器，最好的自家屏幕，防水。這一代也是把輕薄貫徹到底了，在折疊屏裡面一直都是 T1的水平，這種對旗艦機質感的堅持，也是很多人選擇三星折疊屏的原因吧。話說，你們選擇三星的原因是什麼呢？好啦，那麼以上就本期視頻的所有內容啦。如果這期視頻對你有所幫助的話，記得給我點讚3連關注哦，這對我來說非常重要。那我是千里，咱們下期再見吧，拜拜。